纽约时报援引麻省理工学院下边的一个这个经济数据网站积累的这个经济数据，梳理了一下自今年2月24日俄乌开战以来一些国家与俄罗斯的贸易情况。我们知道呢，这个俄乌开战以来，在美国的带领下，一干国家对俄罗斯进行了一场声势浩大的、前无古人、后也基本上不可能有来者的大制裁啊！我们都知道笑话频出嘛，什么猫啊、狗啊、托尔斯泰呀、什么芭蕾舞啊，都给你制裁了。那么其中最见真功夫的，显然就是经济制裁。所以有很多网友呢，就相信在这种全方位的经济制裁之下，俄罗斯的经济一定会很快完蛋，自然也就无力支撑这场战争了。那么数据梳理出来结果怎么样呢？正应了那句话，大潮退去，我们才知道谁在裸泳。数据整理完，我们才发现谁叛变了。我们看这里有一个他这篇文章中呢提供的一个图，上面列出了他觉得有代表性的一些国家跟俄罗斯总贸易额的变化。那么我们首先还是要把他这个跟大家介绍一下，就是他是怎么对比的呢？首先他对比的对象是之前五年，就是2017年到2021年这五年俄罗斯与该国贸易额的月平均数字。那么为什么要对比月平均数字呢？原因很简单，因为2月24号到现在还没满一年，拿不出一年的数据来，所以它对比的是月平均数据。结果我们看到呢，像什么土耳其啊、印度啊，这都是我们早就知道的趁机发战争财的，他们疯狂的从俄罗斯买能源然后转卖给欧洲，所以它的贸易额大量的上升，这个不足为奇。但是我们注意看比利时这个西方国家，又是欧盟国家，又是北约国家，又是第一批响应美国号召向乌克兰提供武器的国家，按说他对俄罗斯的经济制裁应该很坚决吧。然而我们能够看到他跟俄罗斯的贸易额居然增长了 81%。 而我们知道这个贸易额呢，它是由进口贸易额和出口贸易额一起构成的。那么实际上呢，这个总贸易额增长 81%， 它的进口贸易额增长了 103%， 出口贸易额倒是降了不少。这个其实完全可以理解，因为要对俄罗斯禁运嘛，有好多东西不卖给你俄罗斯了，所以出口贸易额大大减少，这是很正常的。但是进口贸易额增长 103%， 这说明什么？真的是谁都不傻，我想要的东西那我是一定会去弄的。那么第二个有代表性的国家呢，我们就来看跟美国跟得最紧的英国。哎，一下子就能够看到英国和俄罗斯的贸易额掉的是最多的，多达 79%。 但是文章中给出了另一个数据，就是英国对俄罗斯的出口额只下降了 71%。 我们前面讲了嘛，因为要对俄罗斯就某一些这个敏感的产品进行禁运，所以贸易额的中的这个出口额大幅度的下跌那是很正常的。但是出口额的下跌居然低于总贸易额的下跌。而如果看前几年的数据呢，英国与俄罗斯之间的进出口基本上是均衡的，所以说出口贸易额的下降远小于总贸易额的下降，那也就意味着在进口贸易额上有更大的下降，远远超过 71% 的下降。那么由此看来，英国还真是美国的好跟班，美国让他对俄罗斯制裁，他真的就是我既不卖东西给你，也不买你的东西。那么到最后也难怪他的经济问题能够搞走一个铁娘子啊。而第三个有意思的国家呢，我们再来看，那就是美国自己。哎，美国作为龙头老大对这个俄罗斯进行制裁，这应该毫无疑问了吧。结果呢，我们会发现美国与俄罗斯的总贸易额只下降了 35%。 而文章中提供的数据呢，就是美国与俄罗斯的这个出口额下降了 80% 多啊，因为美国肯定要坚决要禁止给俄罗斯卖一些敏感的东西嘛。但是这么一来一去，我们查前几年的资料呢，美国与俄罗斯的贸易额上呢，是它的进口比它的出口要略大一些，所以这么一来一去呢，进口基本上维持稳定，有轻微的增加。
也就是说，美国要求欧洲国家抵制俄罗斯的能源，不要买俄罗斯的东西，但自己是该买就买。那么由这几个国家，我们就能够看到，听美国的话，你可能比美国还美国。而更有代表性的一个呢，我们来看啊，德国。我们知道在这次俄乌战争中呢，德国由于能源问题那是跳得特别的高，但是呢它的这个表现也特别的坚决。在俄罗斯甚至善意的说，这个不是北溪管道不知被哪个国家给炸了吗，没关系，我还有一条备用的，你要是愿意呢我修好了还是愿意给你提供天然气的。结果德国方面坚决表示，你是坏人啊，我坚决不买你的天然气。但是我们却发现，德国与俄罗斯的贸易居然总额仅仅只下降了 3%。 那么既然下降了 3%， 意味着它显然有一些地方是要增加的，因为毫无疑问，德国在出口方面肯定也要向这个俄罗斯搞禁运，那么它的出口额肯定会大幅降低的。那么这样算来算去算下来呢，最后我们发现俄罗斯向德国的出口增加了 30% 多。我们由此不难看出啊，这个说到最后说不要俄气，说不要俄气，但是真正到最后买的并不少。不过这里也有一个问题啊，那就是我们要知道，根据德国在今年七月份的一个数据，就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德国在这个月购买俄罗斯花的钱比以往要多10%+，但是买到的东西却比以往少了近一半，当然这里主要是能源。那么由此我们就不难看出，显然买的很贵。但同时更有意思的是，我们要知道，德国跟俄罗斯之间的天然气主要是靠管道输送的，但是现在管道被人炸了，或者是出于维修啊什么的，总之现在两国没有通管道天然气。那么这些天然气是哪儿来的？当然我们知道，按美国人统计进出口的这个尿性啊，往往有很多它都是按货源地的，也就是说，所谓德国买了这个俄罗斯的东西涨了30%+，实际上不是他直接从俄罗斯买，而是他从别人手里买了别人倒卖的俄罗斯的天然气，所以也就难怪给的钱更多，但是得到的东西更少了。那么七七八八这一下拨了下来，我们就不难看出，首先在利益问题面前，这些政治家都不傻，口号喊得再响，该买的东西也是一样要买的。其次，那就是听美国的话，那是一定要完蛋的。眼看着俄罗斯这么多东西卖了出去，说句实在话，咱们不管中间商赚差价赚了多少，反正原本该俄罗斯赚的，那肯定是一个卢布都不会少。那么你还觉得俄罗斯会因为没钱而打不下去这场战争吗？德国对塞尔维亚发出的警告实质上是要求塞尔维亚选边站，要么别想着加入欧盟了，要么放弃亲近俄罗斯。德国之所以发出这样的警告，主要是因为近两年塞尔维亚向东方靠拢的倾向。大家不要小看这个事件，这里面隐藏着世界变局的深刻原因，影响着世界上几乎每一个国家。我们就从塞尔维亚入手，分两个节目来探究世界大变局之下的西方巨变以及欧盟东扩的问题。今天先和大家聊一聊塞尔维亚及西方世界发生的本质变化。据基辅邮报援引法新社报道，11月1日，德国政府消息人士表示，德国警告塞尔维亚不要与俄罗斯建立更深层次的关系，并警告说他可能会挫败其加入欧盟的申请。而路透社的报道同样验证了这个消息，德国周二告诉塞尔维亚，必须在欧盟和俄罗斯之间做出选择，是选择加入欧盟还是与俄罗斯维持伙伴关系。目前塞尔维亚执政党是武契奇所领导的塞尔维亚进步党。很多人可能不了解，塞尔维亚进步党此前被认为是右翼民粹主义政党，这也正是疫情之初很多声音不看好中色关系的主要原因之一。而随着塞尔维亚与东方尤其是中国的关系切实的走近之后，外界一些对塞尔维亚进步党的看法反而缓和，目前很多声音认为其偏右而非激进。同时塞尔维亚政府在进步党的领导下政局愈加稳定，女总理阿娜布尔纳比奇连任总理多年，外界普遍认为他非常实干，为塞尔维亚的现代化改革做出了突出贡献。
在他担任总理期间，中色关系得到迅速发展与巩固，甚至塞尔维亚与俄罗斯的关系也愈加紧密。另外，他最初步入政坛的契机还是武契奇在总理位置上时的慧眼识金。即使波尔比纳奇对自己的定位是一位亲欧派技术官僚，并没有妨碍塞尔维亚独立自主地围绕本国利益走在正确的发展路线上。甚至他是一位 LGBT 总理，而这一点从他的照片上就可以轻易看出。在西方国家，往往左右之争甚至极左极右民粹之类的标签并非真正体现一个国家的真正属性，尤其是在大变局之下，他们的左右往往仅是西方国家内部矛盾激烈所体现的斗争上的标签。也因此，西方国家以及亚非拉一些国家的左右给很多人造成了巨大的困惑。就比如疫情之初的塞尔维亚，大量的声音不看好中塞两国关系，然而之后两年时间却证明了塞尔维亚的真诚。而现在欧洲向右，拉美向左，更是让很多人迷糊了。欧洲不乏所谓向右的国家正在不断与中国走近，不仅是塞尔维亚，法国、德国甚至乌克兰都一直有向中国走近的声音甚至实际动作。而拉美呢，巴西等国的左转就是典型。在西方的话语体系里，二元论的非黑即白是一个重要倾向，因而在内外经济交困之时，这些西方国家更容易在自身内部产生阵营对立的斗争，左右成为了他们内部斗争的工具，因而往往西方国家左翼的政治正确与右翼的民意极端就成了最为典型的当前大变局之下西方国家的乱象。当然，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在变局之下众多西方国家发生着巨变，党争极其激烈。所以我们看待西方国家要走出他们的阵营对抗思维，去标签化地理解西方国家激烈的变化。哪些国家的政党是真正为民众谋福利，而不是只为了打败对手，仅仅在党争与政治对抗中不断轮回难以走出来。塞尔维亚就是从对抗思维中走出来的少数西方国家，走到为人民服务的根本路线上。我们再来看看争议最大的美国，有的观点认为美国永远都是敌人，有的认为美国也会跟中俄携手走向和平，有人坚信美国会分裂，有人认为美国会走向衰落。曾经作为资本主义的灯塔，美国就恰恰走在二元对抗的最前沿，而这也正是美国政坛党争如此激烈的原因，极大的撕裂感与变化也拉扯着所有人对美国的认识。美国曾经的强大带来了自身内部巨大的矛盾与冲击，尤其是美国自疫情以来没有能够成功收割中国，在外部对抗的路线上受到了根本性的冲击，这种冲击力反噬到了美国内部，不断超发货币却一直没有真正完成金融上的收割，让美国此前的国家利益无法得到实现，偏左的民主党无法代表国家利益，反而在民主党执政之下，国家利益与民众利益日渐受损，无法真正代表国家利益的执政党民主党因而更愿意发起对抗，从而白左化愈演愈烈，从而寻求民众的强势认同。也由此看到了 LGBT 性少数群体等案例，如今不仅要造三四类厕所，更是不断的演化，争到了如今要造40多种性别的厕所的地步。而在利益不能得到满足与分配不公之下，民意的翻涌愈加极端化，而偏右甚至极右的共和党派别在不断利用，甚至在开始顺应民意，不断壮大了自己的同时，反而除了极端的一面，显现出了很多理性。也因此，我们看到美国两党之间各种典型的分歧，如民主党方面积极推动碳中和、绿色环保等方面的制度上的进步，如积极参与各种气候大会、削减通胀法案，在法案上对未来新能源产业的支持，多次派遣大规模团队与中国反复进行气候方面的细致磋商，美国气候总统特使等积极呼吁与中国沟通，甚至拜登在白宫网站上总统带货推出页面推销新能源车以及光伏屋顶等等，可以理解为面子上的东西民主党一直在做，而不论这件事本身的好坏。然而在碳中和方面，共和党虽然一向呼吁抵制环保，坚持化石燃料的使用，但大多人所不知道的是，共和党恰恰是在行动上做了真正的环保动作，而不像民主党方面往往和瑞典环保少女走了一个路线，把环保作为指责他国的工具。出产石油天然气的共和党却是新能源建设与发电遥遥领先的地方，此前德州电网的崩溃的核心原因恰恰是因为新能源发电本质的特点会造成电网的不稳定，甚至抵制环保的德克萨斯里的一些农场，牛放屁出来的甲烷他们也要监控，墨西哥湾的原油设备在吸收二氧化碳方面的实践也不甘落后。另外在新兴产业上也体现着这种矛盾，英特尔、美光等民主党州企业在对华抵制上最为坚持，在欧洲等国建厂也非常积极。
像把家都搬到德州的马斯克，在中国今年上海疫情期间，却不仅坚持投资中国，还要在形势严峻之时加大投资，在今年上半年迅速将特斯拉上海工厂产能扩充了将近三倍，甚至在台海局势严峻之时从未动摇，好像马斯克心里就认为中美根本打不起来。当然，美国不仅是两党之争，在不断的对抗之中，两党也在不断演化甚至分裂及互相渗透。民主党方面曾经代表进步的偏左翼在走向保守，也有白左极左走向极端，共和党偏右的保守派又在走向新经济，也有极端右翼反而在与白左的撕扯中在很多方面走向理性。同时，两党除了各自的破坏性，但又都存在各自的可取之处。说到这里，恐怕要把人绕晕了。但这确确实实就是西方二元思维在最强的美国上的最激烈而真实的对抗与斗争。美国在党争上的美丽风景线最终会哪方胜出呢？在民意翻涌到如此规模之下，显然对于美国资本及其背后的力量也将无法彻底主导民意，而是开始尝试顺应。相信这个剧烈的过程最终会由走向务实且能够顺应民意与时代发展方向的一方胜出。二元思维不可取，树立极端对立对抗不可取，这也是中国向世界发出远离阵营对抗，一向提倡谈判促和等各种理性声音的原因。中国在这一方面的认识远远领先西方，而西方这些资本主义国家恐怕要在斗争之后的民意觉醒之下，迫使西方资本不得不对人民开始尊重，才能重回正轨。今天的部分我们从德国对塞尔维亚的警告先补充一些目前大变局之下对西方国家的真正视角，也就是既要看其中的两面，又要看它的整体，而不是单单将一个西方国家划在他们的国家利益之下，仅仅去整体看待。资本主义国家本来就是代表着资产阶级的利益，简单来说也就是资本利益，而不是其全体人民的利益。对于大多数西方国家，并不完全适配国家利益这四个字。在还能在全球产业链上游的时候，将成本将垃圾转移给第三世界时，资本还能安抚住其国民，从而用国家利益包装其资本利益的实质。然而当资本无法进行对外足够的收割，它就装不下去了，民意的翻涌逐渐让人民利益的实质浮现到水面之上。尤其是世界动荡之中，西方国家的左与右在不断的变化，仅是具有欺骗性的表象，仅仅警惕不前或天真相信都是不够的，知己知彼百战不殆，大变局之下认清世界需要多一份理性，才能应对变化，迎接变化，甚至主导变化。在有了今天的认识之后，下一期节目我们将继续从德国对塞尔维亚的警告揭开欧盟东扩的真相与未来的可能。